不可以。你刚刚是不是在外边呼呼一顿跑？我这床单刚换的，不可以。不让他上床就哼唧撒娇耍赖。安妮每天都跑来跑去，在地上打完滚再上床，难免会把尘螨带到床上去。狗子不舒服也会导致主人皮肤发痒有小红点儿，所以我每天都会用它清理床铺。它的高频强拍打可以震出深层尘螨，搭配微型合金滚刷，防止毛发缠绕在一起。多种除菌模式同时启动，全面杀菌抑螨。这大吸力啊，还能消灭深层皮屑和螨虫排泄物，还拥有市面上大几千品牌的多气旋设计，可以有效拦截尘螨颗粒，滤出洁净空气，对养宠家庭很友好。像沙发、地毯、毛绒玩具都可以去定期清理，还能实时看到除螨效果。收拾出来这么多狗毛和尘螨，3秒一键式倒尘，还能水洗不耗材。清理完，整个床上都是淡淡的茉莉香气。这回满意了吧？但是晚上不能打呼噜哦。你就放心吧，妈妈。